它的价格的空间相对比较大。你们空间大吗？价格空间大，为啥？就好比咱国内的平行进口一样，它是属于专门厂。这个时候我听到我们的产品进来之后，俄罗斯那边直接授权挂牌四 S 店。您在俄罗斯的售价指导价格，我们是零件的售价，然后您卖多少？这个时候我们中国的中国是俄罗斯，是俄罗斯的那个上面他们画的，他们的价格进行区间是在30到36。这车我们当时包括一个400万，还有400万，它都会有到3000万，有3000万是自动化，对，就是跟小